免费试乘今天应该是最后一天了，不过呢，却在台北市文山区各里办公室的布告栏出现了文山区居民明天还可以免费搭猫缆的公告。市议员就直指市府是动员邻里长，说明天呢可以做免钱，痛批牺牲猫缆的例行检修日来招待这个邻里长，根本就是胡搞。3点30分，号码牌的旅客进场。猫缆免费试乘6天下来，人数突破10万，只是游客一头热。如果看到文山区各里长办公室的公告，可能会很错愕，因为29号上半天，独文山区的居民可以继续搭猫缆这边集。对啊，我没呀，我的明给那来跟人客啊。那这样是不是有点不公平？猫缆不只对文山区居民破例。在29号早上8点半到11点，全台北市的449个里长，还有邻长9512人，各区公所也有2名引导员，也通通可以这边集。就是台北市政府去动员嘛，只是他现在的名字说叫做邀请，那么单纯吗？每一个区公所还派出2个人要去点名，他这一次动员没有成功，还要再去找文山区当地的居民来共襄盛举，这乱搞嘛。为什么定期检修日只会安排台北市的那个邻里长以及文山区居民来免费搭乘呢？讨好一些市民而延迟检修而造势，这是乱来。猫缆例行检修日破例不停，要读后邻里长和文山区居民到底什么原因？这绝对不是动员啊，我们是邀请啊，一再要求跟区公所讲，不要硬性规定。绝对不要硬性规定说一定要找多少个人，完全是自由参加的。5点结束以后，还有一些时间可以来做维修，所以说对于礼拜一检修日的这个排程，我们会把它平均的分配，那不影响我们的系统一个运作。为了所谓的市政参观行程，压榨猫缆例行的检修时程，猫缆的安全到底被排在第几？民视新闻林清义、洪世成台北报道。